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3月10日，箴言28章6節到7節呢講，行為正直的善車人，較贏做代志彎曲的好業人。謹慎守律法的，是智慧的囝，甲貪食的做伴，互父母見笑。三甲來祈禱，愛願行為正直、謹守律法的天父，願感謝你。主啊，你是施恩賜福的上帝，你是人民疼痛的天父，你是掌管萬有的主宰。主啊，你是阮困境中的倚靠，你是阮患難中的幫站。主啊，我要時刻來仰望你，我要常常來倚靠你的名，因為你是保護阮的盾牌，甲堅固石盤。主啊，世間人所行，常常充滿詭詐，總是你愛阮無行因的路，乃是愛阮遵趁你的旨意，照你的真理來行，因為行為正直的善車人，較贏做代志彎曲的好業人。謹慎守律法的，是智慧的囝，甲貪食的做伴，互父母見笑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